张老先最有名的话。十万就十万，应该看不出这副答案是假的了。八千八百万，再高一点，八亿。画在你老爸手上，我不知道。还是在他儿子手上，你出个声音嘛！Hello， 哎呀！哎呦！那幅画呢？在一个叫鹅医生的手里。以我画的那幅画有带在身上吗？只要我们把那幅画骗过来再卖出去，我就有钱还你。贵姓怎么称呼？尔东城。你跟尔东城有什么关系吗？你怎么知道你那是三十八厘户？这上面有写啊。现在坐飞机还要写胸围哦。哎，不要不要不要，我哦，来了啦！咦，这么方便？他不谅解我，不许动！你们不是拍戏的吧？你家没修啊？谁是叫他等你啊？快过去！杨秋，不好意思，我马上过去。对不起啊。啊？哎，你们拍戏的事啊？拍的鸡肋骨头了。